你准备了去凯撒的途径，去隐形藏匿处找他，他会跟你解释。我是很愿意载你，但我有点忙，时间就是金钱。再会了，大家伙。怎么了吗？还有很多事要忙呢。码头有运输工具能载你去费坑市集。哦，对了，加里维克斯买下了整座城，你最好别惹到他。小鬼最好小心点，这里是加里维克斯的地盘。听说你在研发新的东西，你记得吧？你发明的东西所有权都属于我，直到永远。那份合约无效，是你伪造我的签名。这是荒唐又没证据的指控。废坑市集和里面的所有东西都是我的，赶快研发我的新装置。大伙儿，我们走。怎么了？野心是发明之母，从头再来。你走吧。如果那个爱说大话的小丑以为我会这么容易就放弃我最伟大的发明，那他可真是大错特错。 S52 型单兵护甲会彻底改变哥布林武器产业，只要有你的帮助，我就能开始下一个阶段的测试。有问题吗？第一项测试，温度调为零度以下。这个测试会模拟出一个比北烈境更加寒冷的严酷环境。实验对象侦测不到生命迹象，不过护甲完好无缺。成功！有新助理，太好了。第二项测试，极端热应力。如果我们希望这护甲能够承受爆炸，那一定要有防火功能。看来我们又失去了一名实验对象，不过鞋子没有受损，有进步。等等，先住手！我签的约才不是这样的，我要闪人啦！你不懂什么叫科学方法吗？这年头好帮手可真难找。撑点，你走吧。红，你拿到热插头之后，我会设计新的爆破测试。回来的时候到我的仓库找我。顺风，保重！帮我叫那些流氓付钱，热插头就是你的啦。怎么了？提高警觉。有道理，出门在外要当心。哎，你好吗？走开，走开！跟我聊聊吧，祝你好运。
钱就是金钱，朋友。祝你好运。跟细纯说，如果他需要更多热插头，他就得付钱。有新助理，太好了！我们还得进行。恭喜，我正式聘你为实验助理与实验对象。穿上 X52型单兵护甲，前往主要建筑。等你准备好，我会给你下一个指令。系统启动，使用者你好，启动战斗模拟，请准备好迎接拳头。测试正在进行中。怎么了？野心是发明之母，继续前进到地雷区。我是说实验区了，动作快，大声点。实验内容非常简单，穿过地雷区，取回中央的清凉椰子冷饮。你不用担心地雷会爆炸 ，X52有足够的防爆设计。
好喝吗？看起来后劲十足。最新的实验报告出来了，我会在实验室等你，做得好。德巴尔德，你不需要这样，乖乖交出护甲就不会有麻烦。别耍花招了，加利维克斯，护甲不在这里。是吗？我倒是觉得他正好来到这里呢。有问题吗？从头再来。我们矮的喽啰吓唬不了我，我的助理会解决他们。这可不一定。靠过来，朋友。细锤，我跟你没完没了。做得好，助理，这样应该能争取够多时间。有新助理，太好了。你走吧，善后工作就交给我。你回去找赛西，寻找 X 五二的买家。你真好，加油啊！我们还有钱要赚。召集买家，我负责拍卖，我们要发大财了。说吧，下次再来。你要什么？很高兴能帮上你的忙。签了合约就得办事。嗨，荷巴尔特终于挺身对抗加里维克斯了。哈哈，祝他好运，我会参加的。需要什么？贝克市集传来风声，说加里维克斯他们占领了整座城，你最好快点。
是要卖。只要加里维克斯发疯了，他挟持了细锤，这样对生意可不太好。这里的场面控制住了，你得尽快解决这场混乱。好了，各位，除掉入侵者的哥布林会获得丰富的奖金，还可以升职。哦，你惹错人了，朋友。添加了涡轮强化功能，启动的时候可以大幅提高护甲的动力，不过也会使核心超载。讲归讲，但对抗加里维克斯的时候千万不要犹豫，你可能得靠这招。
我有很多很多商品。再会啦，弗洛玛的朋友，祝我们的朋友好运。你就死定了！搞什么？喂喂，谁来把这烂东西打开？没问题，加里维克斯，我们先重新谈过合约，就马上放你出来。怎么了？野心是发明之母，我们还得进行现场测试。野心是发明可惜 ，X52护甲没有防护效果了。不过穿上去还是很有型，你要不要干脆收下，就当作是你的酬劳？呀，请容我告退，我还得去勒索贸易亲王荷巴尔特。你在威胁我吗？真让我另眼相看。